来这儿，都怪我，正好班长。杨大哥，你可真有本事！要是没有你，我们根本走不到现在。谢谢你。怎么又谢我呀？咱们既是同乡，又是战友，以后别提谢字了啊！既然我们聚到了一起，本来就应该相互帮助。放心，我们一定能走出这野人山的。 大哥，你说班长这伤烫过以后，真的不会再发炎了吗？我也说过，不就是以前看别人这么弄的。欣欣，欣欣，欣欣，你这怎么了？难受。 没事，就感冒了，这可不行。你告诉我，除了燥热，你还有什么其他的感觉？就是流鼻血，浑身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头晕。杨大哥，你把头转过去一下。让我看看。哎，没事，让我看看。你别动。 我太粗心了，一路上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我怎么都没有想到。雨兰，没事，还没恶化。你知道，你知道你自己得了黑热病，我也是护士，我怎么能不知道呢？没事，还不严重，我还能坚持。 你真是太糊涂了，天心。就算知道有什么用啊？钱都没要了。就算有的话，班长比我更需要了。我们离大部队越来越远了，还是赶路要紧。天心，你一定要坚持住，等着雨停，我马上去给你摘草药。
雨停了，江大哥，我们找草药去。嗯。哎，李兰，不用了，咱们还是抓紧赶路吧。不行，天心，你现在身体很虚弱，我必须去给你弄点草药来。听话。 你在这里照顾班长，等着我们回来。走了。天心，扶我起来坐会儿，睡得好累啊。 这么厉害，我居然都不知道。你别管我了，去休息吧。啊，班长，没事，我自己的病我心里清楚。都怪我不好，拖累你们了。班长，你就别老说这种话了，好好休息。 直到现在还没消息，也不知道他找没找着军医。这会儿，他应该是追上大部队了吧？能不能找来军医，就不知道了。就算找不着军医，他能走出这野人山也好啊。天心，啊？ 过来，班长。如果我真的走不出野人山，你能帮我一个忙吗？我想，班长，我求求你了，你以后别再说这种话了，好吗？你听我说。 我们俩都得活着走出去。李兰，就用这些烂草，真能治黑热病啊？这些是板蓝根鱼腥草，柴胡大青叶，能不能对症？我也不知道。 试试看吧，这种病最需要营养了。现在改善伙食，根本就是天方夜谭。不用担心，我会想办法。 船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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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已经牺牲了。
春枝，放心吧，我确实感到不对，等找到军医就回来。春枝，春枝，你醒醒，春枝。日本人显然已经做了充足的准备，至少有两个大队的兵力，正面和侧翼的两个要害之处设伏，火力偏和严密，几乎难以突破。绝对不能再强行突破了，伤亡太大了，而且混战起来容易发生误伤。可是我们不突破，日本人就会突破。现在我们要防线没防线，要战壕没战壕，这样耗下去，我们的伤亡会更大。你说呢，少光？师长的意思，现在不得由你来指挥。以我对日本人的了解，我相信他们很快会向我们发动攻击。我们不能跟他们打阵地战，因为我们没有阵地。我的意见，部队一排为单位，在敌人的正面和左右两翼埋伏。记住了，千万不能暴露。我们以静制动，敌动我打。这个主意好，把敌人和我们区分开来，可以最大限度地减少误伤。我们要大量地杀伤敌人，把他们杀怕，只有这样，我们才有可能全身而退。现在是10:01，夜里2点到3点之间，我们从正面突围。从正面突围？当然，从正面的开阔地打出去。这样做太冒险了。从铜沽会战那天起，哪一天我们不再冒险？传下去，以令公司设计，谁都不能下去了。是。知道，你在这儿，师长，别说话，省点力气。我就想在你身边坐会儿。
会尽力的，我得走了，日本人要进攻了，保护市长安全，是。 师长，您不能动。师长，快！派人，派人，去看看战况。不行，师长，韩长官命令，所有人必须守在原地，不许走动。
慢点，慢点，慢点！快快快快，都跟上！一个跟一个，快快！梁大哥，哎，削的行吗？哎呦，真不错，你挺厉害的，挺好。你的皮枪套，没关系，给你们改善一下伙食，啊。嗯，梁大哥，我们还有多远的路要走啊？这也说不好，也许300多公里。也有可能400多公里，还有这么远的路啊，我恐怕是走不出去了。别泄气呀，咱们肯定能走出去的。来，我们大家高兴一下，换换心情，就说点开心的事儿。对了，哎，如果能走出野人山，你们都想干点什么？天心，你先说。我爸爸是中学老师，我从小就喜欢画画、写作。我想成了一个像冰心那样的作家，给孩子们写信、讲故事。可是现在我最想听爸爸给我讲故事，就像小时候那样。班长，你呢？我走出野人山，我呀就想回去和他结婚。就是不用再领着你们这帮淘气丫头了。我们哪有淘气啊？李兰，你呢？我，
我想去学医，学好了医术，将来当个好的外科医生，再到部队给战士们看病。部队需要好的外科医生。来，躺好了。可能味道不太好，但对身体好。一人一碗，必须喝完啊！快。谢谢杨大哥。小心点啊！哎，杨大哥，走出野人山，你打算干什么？我找到两百师，重返这片土地，痛击小日本。李来，给大家伙儿唱支歌吧。好想听你唱歌，对，唱一个吧。对啊，李兰，唱一支吧。来，行，你们要是想听，我就给你们唱一个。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芬芳美丽满枝桠，又香又白人人夸。让我来将你摘下，送给别人家。茉莉花呀，茉莉花。斯巴利，小林、これはさっき捕らえた足なる豚だ。お風とかだったが、君に譲ろう。肩の練習にしろ。安心したまえ。こいつの口は塞いである。大丈夫だ。やってみろ。簡単じゃないか。小林、あいつをやってみろ。俺として生徒に扱うべきであります。お前はアホじゃないか。
さかかだろ。自分をこの舞台から外してください。お願いします。なぜだ。自分にはこの舞台の風呂に対する扱いを理解することも受け入れることもできないからなります。進め。それはないぞ。おぶめる漬けを払わせてやろう。杨大哥，田心，我晕倒了，快看看。田心，他怎么样？今天已经是第三次晕倒了，他现在的发病率是越来越高了。休息一下。杨大哥，没水了，我去找点水去。去吧，注意安全。这个方向是北方，这是我们的坐标，都是我们战友的尸体。走。叶心，叶心，you
天心，天心，天心！我知道他很难受，可是我们必须要赶。今天晚上只有到了山下，我们才安全。天心，走。怎么样了？师长真是一副硬骨头，换一般人没麻药，早支撑不住了。只要子弹拿出来就好。子弹拿出来并不代表什么，也许只是危险的开始了。谢长官说的对，现在几乎什么药品都没了。两颗机枪弹打得很深，就怕伤口内部溃烂引起并发症。两处伤口，只要一处出现问题，就可能要人性命。那现在怎么办呢？必须在这里停留几天。然后想办法找到药品。参谋长，师长有话要跟你们说。师长，师长，你现在不能说话。两句话不能听，赶快走。恢复韩少公团长职务。
石上怎么样了？不好，逆水高烧不退。军医说已经出现了并发症。那派出去的人要找回来了吧？只是找到了几位草药，没有西药根本控制不了炎症。走丢了两个弟兄，到现在也没有回来。别抱希望了，下回报告，已经有逃兵出现了。 梁百石还从来没出过逃兵呢，我已经命令派人抓逃了。副长官有令，凡是抓回来的逃兵，一律就地枪决。